好来，继续来看台中市政府开6亿落起的大安妈祖文化园区，经过5年的时间，敢若起基座，并无妈祖的雕像。最近讲企业打算要来捐赠同齐妈祖的雕像，问题是这个铜的材质长期晒海风，真会来生銎，若无定期来保养，恐惊会损害到妈祖的信用，嘛有安全上的疑虑，所以当地里长发起着联署，表示反对。大安妈祖文化园区经过5年，敢若起基座无妈祖的雕像。听讲最近有企业打算要捐同齐妈祖雕像，因为地方烦恼讲，同齐海风一日吹，较有生銎，颠倒会变成反效果。当地有真侪里长联署反对。你们基座拢做啊，场地拢用好啊，你莫讲开遐侪钱落去，搁甲办的，你知道？咱是毋是浪费进前遐做资源啊？在地人表示讲，像美国自由女神像，逐年要开将近新台币6亿来维护，所以讲未来妈祖的铜像若是无好啊定期保养话，对较到生銎歹去，有损妈祖的信用、冇安全的顾虑，呼吁市政府应该好好啊考虑。朝向扩大弹性招商模式办理，增加投资诱因，以利招商。因为市议会决议袂使用公务预算来起妈祖的雕像，所以讲市政府会遵照议会决议来办理。目前是希望讲有民间的单位会使寄付，同时结合各方的意见，以安全性甲在地文化共同来打造妈祖的文化园区。